Leo 聊世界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今天来看罗马人对上意大利人这一场比赛是漫游战士杯二的比赛哦。那先来看一下大约出生点位12点钟方向的 NBL。NBL 这边开局选择了罗马人呐、啊。罗马人在这张地图，我觉得选择算是蛮中规中矩的、哦。不会到很强，但也不会到太弱。那罗马人呢，到了中后期会比较更发力一点。那主要是因为罗马人的前期哦，并不是非常强势哦，打马不是很强，打步兵也不是有足够的压制力。那到了后期的经济能力是非常好的、哦。那这张地图的重点呢，是中间哦，这个地图开局哦，就是在湖的中间哦，你只能透过你的运输船去把你的村民哦。绕出去伐木啊，然后看一下这附近有什么资源哦。我们可以看到玩家的开局的视野是非常可怕的啊，基本上什么都看不太到，一定要用你的刺头赶快去探路才行啊。好，那最麻烦的地方还是要一只一只的把村民哦运过来啊。那前期开局的部分哦，就是一直捞鱼哦，大概3到4村哦就会维持不断村哦，因为这个捞鱼的速度是跟打猎差不多的，我记得是一样快吧。整体来说，前期还是要多靠捞鱼，然后去打这个野生动物，去吃，肉会比较快升到封建 style。那可以看到这边的犀牛呢，离的是比 NBL 比较远一点哦，这有点小小尴尬、哦。那罗马人呢，他的经济前期哦，并不是特别亮眼，但是到了中后期哦，经济会特别好，后期很适合打重装骑士，或者是打这个弩炮策略哦，都是 OK 的。那后期呢，也可以打百夫长或军团兵去作为主力部队。光兵路线稍微不太行哦，没有强弩，也没有三级射，但有重装马弓哦。所以有时候也可以看到一些玩法哦，是在城堡时代打这个马弓路线哦。那到了地龙时代再转型步兵的打法哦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意大利人这边的特殊能力哦。意大利人能力呢是三级 stats 的价格、哦、比较便宜哦。而且意大利人呢，他的科技数是三攻三防全满的、哦、你想打步兵、工兵、骑兵都可以，而且甚至有大骆马品种、哦、跟踪技术都有。那他有一个打法是、哦、在城堡时代、哦、打这个马弓路线哦，地龙时代再转步工兵的策略、哦。那这个打法呢，跟罗马的概念很像，而且这边还以罗马人的一个拇指环哦。那整体来说呢，意大利人、哦、还是比较需要靠自己的工兵路线、哦、去打出主力优势哦，会比较适合。那意大利人呢，他基本上是没有任何的经济加成，但是他的渔船比较便宜哦，所以在前期出渔船的时候会比较有优势一点。但这张地图不是海战地图、哦，所以他的这科技便宜的效果，海战科技可行效果是没有办法足以发挥的感觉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封建时代会怎么打。那前期的部分，这张地图、哦、基本上应该是天梯舞蹈吧、啊、所以大家就看看、哦、这个玩家们的配置、哦、基本上、哦、有海地图的配置、哦、都是五人伐木啊、哦，五人伐木，然后尽可能去按渔船、哦，这样经济自然就会好了。所以其实大家在玩《西帝国》的时候，不用把这个游戏想得太复杂，基本上海陆混合土、哦、你只要记得五人伐木、哦、就可以维持出渔船。啊，如果你要升级的话，至少要补到8到10个人去伐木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也是比较多新手会问的问题，到底这个海陆混合土该怎么去打这个配置啊？那简单来记哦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 NBL 这边是选择了把一个军营盖在前面，意大利人这边想要来盖码头，结果被 NBL 暴揍回去。哇，这个肉马也有点残掉了。好，这里盖好军营，应该是要走肉马吗？按了一只棒棒。好，走了一个射箭场开局，三人挖金，村民稍微反击一下，残血的村民拿不下来，后面的肉马直接被扁掉。意大利人赶快登船逃难，有棒棒在，打不赢。好，这里运输船赶快走，好，把人载走，把家里给围死。好，那这样变成 NBL 有机会去盖码头咯。我们来看一下 NBL 会怎么打。按雷兹棒棒之后并没有，打算要继续按棒棒，只是刚刚出来助阵一下而已。好，意大利人这边打得很谨慎，按了一艘战船稍微看一下，
现在地图优势是由 NBL 拿下了，好，按了一支工兵。好 ，NBL 现在工兵路线开始慢慢量产起来，家里的部分还在捞鱼 ，NBL 现在没有在捞鱼了。但你看这个真的很麻烦，这个城的东西村民出来一定要这样一只一只带过来才能工作啊。所以我觉得这张地图玩起来是真的别扭，真的别扭啊。你要花非常多的手速啊，在这个放村民啊。去让他到岸上、喔、去采资源。好，那两边都是走锋舰。那 NBL 这支工兵走过来阻止了意大利人这边围死。那意大利人这里也是有暗工兵啊，直接逼退了 NBL。好，左边补了一个兵工厂，家里看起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问题是现在意大利人现在这边怂了啊。所以现在经济其实不是那么的好，而且要花非常多的资源、喔、去把家里给围死、喔、好 ，NBL 家里现在补下了一级射，现在六支工兵来看一下可不可以打出一些优势哦。好，现在五支工兵向前走，家里还有个洞，两支工兵过来挡，直接射倒了一支弓箭手，好，射破这个木墙。好，右边这里有一波打斗，罗马想要追，但是有点追不太到。工兵往前点掉这两只，里面这只工兵走进去追村民。NBL 双线进攻打出了很好的优势。哇，这个还在追，又追掉两只村民，射掉过来支援的毛兵。毛兵现在有一级防，应该是挡得住。好，村民拉过来打架。这里明显意大利人被这一坨工兵骚扰到经济有点差了。好，这里补了一个码头 ，NBL 还想要打海战，但这个海战能打得赢吗？人家有码头的主场优势，看起来是按个一烧就差不多，稍微给对方一点压力，赶快先升时代了。好，现在时代升级上去还有一分半左右的时间，点下了一级伐木。好，那待会一级农田也可能要点。好，这边继续锁住家里。待会 TC 的部分，看要不要考虑开右边这个黄金矿，或是开左边这个石头矿的地方，都会比较安定一点。好，这里毛兵稍微反击回去 ，NBL 码头爆了。意大利人现在家里正围好。好，前面补了一个马厩，想要打骑士 ，NBL。上城堡时代先开 TC 在这里，这个地方呢还是有继续补这个村民的啊、哦，还是要补一下，这样经济才会快一点啊。好，两边是毛兵互丢一下，互丢一下。好，村民可能要被抓掉了吗？残血的结果没死 ，NBL 这边及时收村，守住了残血的村民。好，点下了二级伐木，但 TC 的位置哦、喔，看着还算蛮前面的、喔，这个就不确定能不能守住喽。那 NBL 这边的挖石的村民并不是很多，只有三只村民、喔、所以待会儿、喔，可能还是会把这个石头拿去开城镇中心为主，而不是拿来插堡。啊，插堡可能还是比较随意一点的、喔、啊，有石头就插，没石头的话就慢慢来、喔、并不是一个全力挖石头插堡的策略、喔。好 ，NBL 3 TC 开出，现在意大利人也开出了3 TC， 继续农，两边都是3 TC 的路线，那我这是 NBL 这边更狠， 4 TC 啊。好，这里第一只骑士过来招降，招到了 NBL， 直接招了一只骑士，不亏不亏。好，我 NBL 直接开了5 TC 啊，哇，这个城镇东西开的有点多。好，果不其然 ，NBL 走的是一个马弓路线，马弓路线。那意大利人其实也可以走马弓路线哦，但是他这边渔船是按的有点多啊，直接走了一个捕鱼策略啊。反正我的渔船便宜，我就多按一点。OK， 意大利人这边也是很有想法，很有想法。好 ，NBL 这边不走捕鱼策略，而是选择了一个。重型犁耕要来种田了，然后把中间的城的东西给删除掉了，
当然就不会选到中间这个城镇中心了，这样变成 4TC 啊，继续农 ，4TC 继续农。那目前看起来 4TC 继续农让他的经济稍微好转了一点。意大利人现在经济是比较落后一些的吗？啊，看起来也没有啊，看起来也没有。虽然创元素是领先的，但是 NBL 这边的资源的科技啊，是比较有优势一点的。5% 的采集速度哦，就是它的经济加成。到了城堡时代中后期啊，这个经济就会开始越来越夸张了，对手会开始越来越弱后的情况就会出现了。那 NBL 这边遇到投石车的话，还是得用投车或者是骑士去压制反制回去啊。那这里并没有补哨站，所以对方来插堡啊，应该是有看到这个哨站在右边。好，来看一下 NBL 这边投车。啊，砸个一发，两村三村拿下。好，想要砸对方的投石车，但是好像没砸到回头，挡一下，招降一下骑士，投车砸掉，残血获得。这里直接被砸了5-6村啊，意大利人村民数直接剩下87村，还可以再多一点。好，稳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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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一波砸下去之后，意大利人明显陷入了劣势，但是地龙时代升级的很快啊。而且看来是想要直接升大肉马的路线哦，轻骑兵已经升级上去了。OK， 那现在升级上去之后，先按了几招明炮战船，防守下岸边。好，弹道学也点上了，弹底色也点了，化学的部分。好，点按了，量物技术也点上，现在 NBL。离地龙时代还有一段时间，自己也补了一个弩炮战船的升级，突然想打海战。欸，这里不是应该要赶快升帝王吗？怎么开始打海战了呢？这就有点有趣咯。好，地龙时代的意大利人点下了化学，那现在弩炮战船重型也要升级上去。NBL 这边打海战是为了想要控对方的渔船，想让对方捕鱼这么的舒服，想要逼对手然后去撒田。现在对手就会很麻烦了，如果不打海战的话，这个码头的渔船们就没有办法正常的捕肉了，经济就会受到损伤了。所以意大利人这边也是要全力的去打出火炮战船。NBL 居然有看准你有捕海啊的这个经济优势。那陆战的部分呢，是按了一些百夫长啊，先稍微在陆地上守一下。那意大利人则是用了一些火炮巨头开炮防守。好，意大利人点下了重型火战船。好，这里火战船烧掉了几艘渔船，现在看起来意大利人还是有海战优势，非常巨大哦。3个火炮战船猛烈攻城 ，NBL 这里地龙时代还有1分多钟。好，接下来的目标是要赶快点下这个骑兵科技，待会百夫长出来就会比较稳一定一点了。现在8只百夫长稍微绕一下，投石拉过来，巨型投石机砸个一发躲掉，热那亚弩手往回拉走。好，你打巨头，我热那亚弩手可以输出，点掉了3只、4只的百夫长，5只也拿下，6只也可以吗？6只拿下，7只死去，百夫长全倒，但是 NBL 也顺利的把2台巨头给拿下。海战的部分目前也没有进展，海战正在囤更多的火战船。NBL 这边也是在等经济，等这个科技哦，重型火战船的科技，好，等完科技才会登场。那陆战方面开始有点失利，意大利人的火炮火枪相当便宜啊，好，先用这个火炮赶快来攻城。虽然2台巨头没了，但是有火炮就还是能继续延续攻城的攻势。那 NBL 这边到地龙时代选择了打弩炮啊。 OK， 弩炮的话要很小心对方的火炮，对方的火炮有绝对主动权啊。好，来看一下海战，海战的部分目前重型火战船全部喷出来，左右两边都有火战船喷出，现在对手意大利人没有办法阻止对手，
现在重型火箭船的数量并不太多，赶快再补一些出来，又让保住自己的火炮战船。但火炮战船数量现在来到了5艘，有1艘被烧到，第二艘也被烧掉了，剩下3艘。这边的火战船的数量并不多，意大利人的爆破船是没有办法升级到重型爆破船的，这是他的海战的缺点啊。好，意大利人看起来海战即将失利，看来海战要全军覆没了，鱼不能正常的捕，经济现在只剩下9个渔船，还是9只村民哦，在采肉而已了。好，那 NBL 这里就有点尴尬了，城堡已经掉了，热那弩手精锐也点下去了。NBL 是选择了多重弩，好，弩炮路线哦。好，中型弩炮点完，但是却不能往前，这就是遇到火炮文明罗马人会比较尴尬的一点啊，好难打，好难打。那现在 NBL 要打赢的话，可能还是要转个兵一下。转骑兵路线的话，可能还是有点打不太赢热那弩手。那你不转骑兵的话，对方的火炮你又不能解决，这里就蛮考验 NBL 的想法了。这里是可以考虑选择冲车硬撞火炮的路线，那我觉得这不切实际。或者是要用更大量的骑兵直接淹过去哦。这边就要来看一下 NBL 要怎么去换了啊。好，海战的部分意大利人也慢慢打了回来，好，看起来没有完全放弃，全补火战船啊，让 NBL 的火战船的路线哦开始陷入了劣势。怎么按到弩炮战船呢？应该是按错的吧。好，那这边全部失利。那现在 NBL 很尴尬啊，不管是打陆战呢还是打海战哦，现在都是目前劣势的状态。好，人家热那弩手真的很麻烦哦。好，点了野战军，可以让这个百夫长获得一点蓄气的功能，蓄气的功能，待会就可以开始暴打。那看来是想要走百夫长跟重装骑士的路线，但百夫长没有升级精锐，应该就是走骑士路线了。那骑士加弩炮，那看来是想要用骑士先解决掉火炮之后，再靠弩炮收拾后面的工兵残局啊。好，NBL 也点下了工程师，三级马凯也准备好了，打的算是比较浓的，没有看到很早期就两边大打出手的画面。好，那现在右边的火炮战船也要攻城成功了，那城堡被打掉，火炮开始往前推，弩炮开始被火炮屌换，太屌啦，这个火炮杀伤非常有用。好，但看一下这个串烧直接硬换吗 ？NBL， 反正我弩炮便宜30块一支，就给你换吧，给你换吧。好，又被打掉了一台 ，NBL 现在有点尴尬，怎么办？火炮被换到，自己只剩下3台弩炮。好 ，NBL 这边骑士出发，这边是想要去哪里呢？想要去绕家。护理正面的热那弩手，好，这里要赶快把洞补起来。意大利人家里应该是有洞，好，这个洞补起来，好像还是有洞哦。哦，这个洞很危险，差一点就被溜进来。OK， 骑士成功守住。海战的部分现在是全面胜利了。好 ，NBL 弩炮也是还在出。还是想要靠骑士配上弩炮的路线去压制对手。好，有一只骑士偷偷摸到了火炮 ，NBL 这波骑士冲锋，热那弩手开始输出 ，NBL 的骑士血量掉得非常快，弩炮在后面偷偷串烧了一下，火炮再有一个回头反击，打掉2台弩炮，但弩炮这边有曾摸到火炮机会，这波火炮直接吃光 ，NBL 这波不算到那么亏了，但还是有点小亏哦。因为这个骑士数量损失的有点多。好 ，NBL 点下了3级的农田技术，意大利人点下了2级的工兵铠甲，3级才对啊。好，但是现在骑士直接往前点，后面还有弩炮在做串烧，这一波正面打击 ，NBL 有点有优势。哇，意大利人怎么会觉得自己可以用脸接骑士呢？虽然你打骑士是忧患没错，但是还是需要点。肉盾在前面躺着啊，要不要短一些肉马呢？
还是要运出重装长枪兵，也是可以考虑的啊。毕竟意大利人没有大枪兵，但是有资源的话，还是可以考虑一下。挡骑士还是很好用的。那目前为止，看起来意大利人也没有打算要转重装骑士啊，没有打算要转重装长枪兵。那如果没有转枪兵的路线的话，其实也可以转僧侣路线啊。啊，有这个救赎思想、赎罪思想，该有都有，只是没有异端而已啊。那目前这个情况看起来，意大利人，你走了巨盾啊，防御力走了最强了。看起来意大利人是要继续走热那亚弩手 A 就完事了，然后继续靠火炮反击弩炮的路线，用火炮反击弩炮。好，热那亚弩手再度守住这一波的骑士冲锋了吗？看起来是有机会。热那亚弩手努力射火炮残血，但是被拿下了一台两台，最后是两台火炮还是被拿下。左边城堡直接控住了 NBL 的左边的城镇中心。现在 NBL 的基地领地非常的广大，资源量来说，意大利人是比较落后的。可以看到这边资源量78000对上63000，已经输了15000的资源，这就是后期的罗马了。那当然，村民差距也是有差的啊。那如果村民差距没差的情况下 ，NBL 应该还是会领先个大概几千资源了。好 ，NBL 开始想到了，我有冲车啊！啊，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初期讲到的，其实罗马人还是可以走冲车路线的啊。好，搭冲车升级好了，冲车配弩炮，还有重装骑士。现在的冲车伤害非常高，意大利人不知道能不能扛得住。好，左边有大量的骑士直接过来偷抓村民，意大利人没有注意到左边的金矿村民全部被抓光，村民数下降到了只剩下70村，这边有非常大量的弩炮跟冲车开始冲过来了。好，这里用城堡守点把所有的弩炮想要点光，弩炮只剩下一台。好，轻骑兵赶快过来打这里的大风车。好，马勒纳弩手放出来，出来输出一下。哇，这个大风车开始在撞，很痛很痛。NBL 拉了一些僧侣到前线，看起来 NBL 这一波还是让意大利人有点难受。好，这里人口200继续爆骑士，但是热那弩手的击杀效率很好，已经击杀了好多单位了。好，后面的僧侣稍微稍想一下，但是火炮打了一炮打倒一只僧侣，我们的火炮也在输出，但是这面的建筑越来越少了，只要被大冲车贴到之后，建筑可能就会一个一个倒下。现在 NBL 这面的弩炮开始输出，有点打到热那弩手了，但是后面的火炮也是极力反抗，火炮部分解不掉，弩炮就很难有输出空间。好，但是现在看起来 NBL 还是有很大的优势，经济实在是太好了。冲车继续顶，弩炮还剩下11台，现在重装骑士继续往前，这一次应该是可以拿下了哦。NBL 的骑士开始往前突破，但热那弩手数量还是有30几只。好，只要不射冲车的话，应该是能打得赢 NBL。NBL 这边的冲车还是让他有点难受，已经要被迫按个肉马去捡，但是意大利人受不了，直接打出了 GG。我们恭喜 NBL 拿下比赛胜利。把 NBL 这边弩炮冲车骑士流直接硬换掉了热那弩手的加火炮的优势开局哦。那意大利人这里最大的问题哦，就是火炮没有继续保存下来之外哦，也没有及时转出肉马来啊。那如果有及时转出肉马，三攻三防大肉马啊，再加上这个火炮的话，还有热那弩手，应该是对罗马人还是有更好的主动权啊。但这都是后话了，毕竟意大利人这边经济其实没有起来啊，经济不算太好，那右边的部分也没有拿到更多的经济状况，所以地图被拿下大半之后就很难再反打出去了。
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呢，就是由 NBL 拿下资源上胜利，哇，基本上是全赢啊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刷订阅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各位，拜拜。